出行，用什么 verb， 用什么动词？比如说马，我们是用骑马；自行车摩托车都是用骑骑摩托车、骑自行车，对吧？骑马。如果是 car 汽车，那我们用开的 verb 开 to drive 开车。飞机我们一般是不开飞机，我们是坐飞机、坐车、坐地铁坐火车，对吧？我们刚才有提到骑、开、坐3个 verb。OK。